中我最漂亮，你最漂亮，就像我也长得最不帅，帅，对不对？我不帅你最帅，不帅啊？但是我属于你不是说你像韦礼安？是他们说我像韦礼安。哦，这哎，他见了更凶哎，见了头拿毛喊他凶。哦，真的哈，真的是记者先生，我都可以看韦礼安30年后。那你本钱要有个本钱啦，这样会有枪啦。有枪啊！哎啦，你韦礼安的嘛啥？唔对，唔对啊！看自己会 N 的。八月15日那夜公夜。02年哈，就赖清妍先生用啥对唱比赛哈，得到冠军。我家个有一只规则讲，要稳住哈，莫原班人马。我就同我朋友讲，我哋前日客家陈雷好冇？哎，我朋友讲，莫嘅好老人哦，嘿，讲话唔脏，我是盲啱。老嘢到你去，老嘢強下來。大家好，哎，鄉親朋友大家好啊，鳳姑嚇，哎，金娜大家好，也來到我老嘢打擂台，我唔錯。流行組嘅波 V 18歲，哎，先來介紹下位面咋，位面五官嘅李彥博。哎呀，哎呦，恭喜李彥博一般的呢，一般的呢，上來就後半部了，好，後半部了，加油啊！但是這第5關基本上都是我們的很容易翻盤的一關，魔鬼關。冇啦，有實力啦，實力唔是強。好，以後順利就過關啦啊！好的哦。所以今日有新的挑戰者啊，等下好來看佢表演。好。好，比賽之前就介紹完你評審欣賞，好吧？好，陳思碧欣賞，東欣賞，姚小琪欣賞，黃義豪欣賞。好了，馬上來進行今日比賽，好吧？好 ，TVB 新嘅朋友來此行做準備，五彩紙帶來滿田禾川槍黃劍。哦，你是彈過2條歌嗎？一種使用嘅。哦，來。我的江，我的岛，很长长就一片草，春寒长地排草。徛头天向冲边高，海野插草不敢落，去手表哥哥。我的江，我的岛，我的大腿表哥。掌心胸口，秋阳都是一陌生多。我的大腿一串串，我发开这样磨穿，磨穿大鼓点点金，满天磨穿枪黄金，黄金真明明，明明看到就莫记。就唔捨我，太明寫字，歡喜笑呵。係咪？係啊！之前喺 Nike 來比賽過6年前，哦，不來6樣誒，1禮拜前取消。
哦，疫情嘅關係，遇到疫情啊，所以拄好張壓下張來，當對知道當咪同啲人哎，當歡喜，當歡喜來聊。哎咩，超過了那個當破啊。充滿貼貼的狗哎，我們小強老師說這個風格很特別。哦，是啊。他有定義這，你講嘛？你講那麼？沒有沒有沒有。啊，你剛剛沒講有一張風格。這首歌有3個風味。對3個節奏感。哦，那麼它又有 trot， 然後又有好像 swing 的差音，然後又有一些 country 的風格。統稱。托多倫巴探戈手這樣。托倫巴探戈手。哦，這首歌太多風味了。哎，真的哦，是創世第一條，青豆風給一條狗哎，哦。對，也難為老師們了哈。對，想這個名字想很久。挺厲害。好了，哎，聽說今日有帶乜嘅？貼嘅禮服咧，我帶嘛手做的鑰匙圈。疫情期間太無聊了哈。哎，太無聊。一條本魚，一條本Daniel，大牛。Daniel，哎呦。Gina，寬奶嘅 Gina。哦，好可愛喲。對啊，好可愛哦。這可以預防失智。怎麼說？一條路來做啊。哦，一條路來做，一條路做，哎，你都冇做 content 拍出來啊，繞都很簡單，越來越複雜，你還有2條線，有3條線，有4條線。哎呦，也係用嘅呢，吸管做係嘛？唔係啦，吸管用蠻做了，沒做的，沒有你用。你嘗試用吸管去做一些，沒做的。對呀，嘿，我有看過做鳳梨，做龍，哦，就吸管哦，嘿。哎，龍啦，哎，個清理會啊，那種手工藝很厲害，你還沒清理會呢。對呀，哦，按姿勢，這個 TVB 都很用傻。多少錢？唔是錢，不是錢，很有意思。哎，什麼材質？不好意思啊，我又拿了一個小禮物啊，謝謝啊。哎，你來比賽，關那個堂那個朋友都對人良好。對，那就直接過關了。哎呀，好，你做得哦，直接下一集留下來，好不好？來，唐公平。衝出來了哈，搶師妹欣賞。蔡子姐好久不見哦。吼，當機的人嘅嗓音咧，吼，一種當刺眼、當後堂的一種，應該講，它是一個很原創的聲音。意思係講就係唱起來呢，就真嘅唱功發用嘅，吼。藝術歌會有當適合人嘅表現方式，所以，我家彈到嘅時候，彈到節奏一批嘅時候，就有感覺到，兼比藝術歌曲應該當特別到也下兼比上嘅唱嘅方式，喺講有乜嘅建議嘅話，就係講，可能戲嘅部分呢掌握度可能還會有一點點，讓你沒有辦法很大的發揮。有時時啊，可能講嘅表哥哥有嘛嚇，佢打俾你了解就，知道人嘅聲音冇乜咁送出去啦。所以應該講，唔係將佢嚟長音嘅話，慢慢因為唔識啊嚟音嘅時間，就係嚟長音嘅時間，唔會慢慢地送出去。唔夠送嘅時間啦，到播一米的時間，你自己又開始沒把握，所以後面會有點飄飄的。可是那個推，從小到大，從弱到強，你推得很漂亮，非常漂亮，只是持久度可能會不太夠。好，那個呢就會一點點就會有唱到後面嘅時間啦，一動嘅貨色就唔少冇嘅時間，就會吃到人家，但會開始已經快要沒氣了，對。感覺啦，哈，就係會吃到冇馬戲。唔過喺講幾首歌嘅表現方式，我就當時他唔按你唱法，因為我彈安尼又當又客家咪哈，彈起來就自己都覺得很貼心，自己就覺得好像被你帶着那種情緒，嗰種感覺非常非常棒，非常棒。好，安之聲加油加油！好，非常棒。那到底有多棒呢？看分數怎麼樣哦？咁我來看一下吳彩子嘅分數。要分數是可以留下來的分數哦。哎呀，好嘛好，好來，那先回去做。哎呀，先抽一下。好，是我們嘅小禮物。好，謝謝啊，謝謝。把名字繡上去。嘿 ，Daniel。嘿，大牛。好啦，殺下來。好，殺下來，係葉小球帶來重溫往日情。好嚟彈佢啦。
淡凄凉，含酸苦来紧张比，手来望也比记，不免再恨意，艳阳双对眼双比，眼睛双情泪双比。 真情意，凄凉，含酸苦来紧张比，手来望也比记，负面再恨意，艳阳双对眼双比，眼睛双情泪双比，梦无非随风意，两人。 真情意，什么大家？我们主持人。小曲哥好，今日冇按准哈，有查啊，他冇按緊張嚇，咁要。 而家 vibration 冇按到，先生嘅花有糖啊，有糖落去啊，係哈，哎呦，認真哦。不過他很有感情呐，創作動有感情。正經嘅小曲哥嘅創作情有感情。會不會跟他這個人生嘅經驗有關係？工作嘅關係有關？可能冇關係吧。冇關係哦。那做飲布嘅啊，飲布嘅都會懂菜色咩？對嘛？係。懂顏色出去。係啊。哦。對啊。啲杯度去做嘛該？ 就是階級啊，位階。染布的染布料，染的品牌的啊。哦，品牌。像 Nike 的。哦，真的哦。青油苗的公司有上市上柜吗？我的上游他們有上柜了。哦，上游有，上游有。哦，按你做到乜嘅階級？來職務啊。哎。犧牲做廠長啦。 廠長哦，犧牲做廠長，哎呀你還董事長，要做可以講叫，經理啊，經理咧啊，哦，經理比廠長還大啊，應該喺公司底部度咧，不是現場的啦，係冇，哦，唔係咁樣樣，我唔係到現場，唔係現場啊，廠長可能喺現場底部度，對對，他之前現場都講有都多那麼員工有一模啊呢，有啊，將來做廠長時。有的人來做，因為我都做染整廠行業嘛，行業記錄看，哎呦廠長，我不行了，我流汗了。哦，你們在這邊做事怎麼會流汗的？好奇怪哦！我不做了，我會流汗。佢流汗佢就冇得做咧哦。草莓族啊，好上癮嗎？好上癮啊！哦，真的哦，哎，用啊用，做嘛係真係流汗呢？真的哦。可能屋企環境可能過咗以後啦。應該係保護都清好，唔點我會做事會流汗啊。我啦，台灣好上癮係懂認真。大部分係啦，你喺香港已經有想法啦。有受過就是自己自動失業，有沒有？他就是這個做又覺得不習慣，那個做又不習慣，馬上做冇關係，做冇想做誒，寧願耍廢，有冇？小部分啊，對，就在家裡啃老，啃老。有的可能給將公益給兩個嘛，係啊，啃一下還可以，太多個就不能啃。好啦，創題嚟嗬，加創都懂咁。又係東形上嚟，怎麼巧？嘟好哈，嘟好。今日一睇過亞述嗰創都。盡都嘟好，盡都嘟好，唔係嘟好，唔好講長長一長短，嗰都嘟好就係啦。個我發覺到一睇過，縣國一個縣18家國嘅，你邊有個上音嘛嗬，有個上，要較滄桑嘅感覺。創呢個位創了有味道，有米是有好，嗰種係想佢咪分數拍到一個，因為。
七条米，切米冲果然的地方见面的地方嘛，冲到一瞬時衝到時候比上擺好加當多啦，上擺嘅準到有些不規則，今日準到嘟好 vibration 做當獎，嘟好做好誒，安子生，安子生，對，老師講的太有貴邊還是清火？掛保證成這樣，看分數。來看一下分數。可以哈，葉秀球嘅分數。哇，61分。哇，我讀下只按5分啊，係啊，2分咯。係啊，安尼唔對咧，留下來幾筆唔對多嘛。2分踢錯就應該有可能留下來哈。啊，恭喜，先恭喜。好，先會做休息哈。安子生，好嘞，沙下來。沙落去顧秋婷帶來天意。來，躺下啦。都在从有史以内的专辑曲训练出来。真的哦！天气感，有史以内，天高 ，Life is， 来得该神发，多场深夜，在寻找的路上我迷失了我们的生活。哇，好厉害！可以背出我的吗？等一下啦。各位編審先生好，係有禮貌，到禮拜都係有禮貌，都排誰咧？品德教育，品德教育啊，他是有一個有品德的人。哦，教育很重要，所以說教學生也是你要對以其就是以身作則嘛。
你有讲俩吗？对，我本来想要以其人之身还治其人，以前之道还治其人之身。好啦，从点的周先生，周先生，对啊，这周先生要接我出去撩嘛，我带好上来啊，带户外教学啊，户外教学，对，那小孩子应该很难管教哦。我哋行政人员还好，行政还好。哦，唔是。我特别只做托儿所幼稚园老师嘛，23年，对。幫咩人轉學校做行政人員的，對。咁我們很多老師教誰呢？全部品德教育都重要。對。對啊。還要有禮貌，要禮貌。有禮貌，所以你教出來的都很有禮貌，都差。運動係啦。一秒面前一個。在外面就不一定了。希望大家都是在哪裡都是一樣的，是。同樣按有禮貌。對。好了，那唱完了，聽老師講評啊，衝出來，專業要來咧，好不好？你專業先生，前面叫什麼語文？先生好。秋婷好哈。今日中國同上個禮拜有一點不太一樣。今天的穩定度在各方面就比上個禮拜厚重多。不一樣，不太一樣。那個你本身也是會唱閩南語歌哈？好老歌哈。那因為他家歌的轉音也較少。哈少，那今天這個你唱的比原唱轉的還多，轉音啊！但是你那個轉音的部分的話，還蠻到位的，所以還在樂理上面都算是很合理的，很合理。我覺得從來就等候。那聽一點呢，這個下低頻的部分哦，事實上今天有一個小小的缺點，就講那個 key 有稍微低了半音，可能今天的狀況哈，情況就是你有做的比較保守啦。所以有事實上在高頻部分有低了半音，不過還好你唱功很走一點，所以你跟下低頻還沒有跑音哈。董江你這樣的半音之後你會跑音的，那爭取的掌握度哈，聲線各方面都唱得不錯，但給密唱呢哈，這個有把握，但是不敢拼嘿。有把握不敢拼，所以那分數上面哈，事實上會有被壓縮一點。但是講你升了半音的，然後手勢有，然後表情有，的動作有，臉上的自信度再夠的話，今日的成績應該會比上個禮拜還夠啦。所以喺中國的部分可能在寫那半音的部分可能這個要特別更加注意一點的。但是上了舞台之後，有在鏡頭前面哈，我特別注意到那個眼神的自信度還是稍微弱了一點。繼續答辯，是嗎？好，先生。雙禮拜嗰個，我唔記得啊。93點，哎呦，難記得啦。哇哦！看到跳，難記呢個93分，93.5分，難怪記恨。有壓力啦，跳先長按過分。哦，雙禮拜佢同煙逢嘛。所以你看一下佢今日超過雙禮拜分數冇來。嘿，好。來，看下來看顧秋婷嘅分數。先生先生，兩分咯，同雙禮拜兩分咯，同雙禮拜兩分咯，你厲害啊！好，先厲害啊，有雙過分的吧？那就是繼續加油。好，謝謝。好，來沙下來。沙來係羅浩然帶來品快茶。來，彈開啦。浪一條，也是個迷途。愛上起你嘅裙擺，天天風中跳舞用，定洶湧嘅茶後，就同意這茶香。愛打開了茶窗，打開了你嘅想象。茶外風景唔是天空，行過了山過改善，轟隆隆隆有幾個 tempo， 在茶當紅，大家都共用，冰塊茶工作平凡嘅夢行裡，抬頭，沙漠一定比較快樂，冰塊茶紅一個都。動來動去，唔是給你匆匆。
上用板中调度汹涌，书中嘅茶票，都那已唔重要。在俩团平凡简单嘅时光，在茶当红，大家都共用，并快茶工作平凡嘅梦行里，太多三木一天比较快乐，并快茶红，一go到天空，动来动去唔是给你匆匆忙忙，歌唱用板中调度汹涌。今天很稳啊！哎呦，稳啊！也条歌的情书吼。嘿，因为一条歌吼，迄个最头白嘅时节，制作单位拍天发本来讲，你会从几多曲客家流行歌曲，同时老弟讲我会从两首，一首就是吉娜的嘛，然后另外一首我忘了是什么，对，马给耶。然后他就说你会唱10首再跟我说哦，所以10首当中就是我们这么拽哦，哇，是谁跟你讲？按傻逼，一定是小马，一定是小马，对啊，小马才会这样回他，对，感觉他才会这样回。你先会10首，你再来，对啊，再来报名。我们节目没有那么随便。当时我就很认真嘛，我就拉了一个计划表，因为董事爱哈发某共某哈张啊，所以我就想我逼自己3天要练会1首新歌，所以就一直疯狂的拼音这样。哦，对，其中一首就是亚叔狗 Q 平快车。平快茶。哇，认真哦。哎呦，真的。有紧冲劲，今日给他心情吗？因为条歌下嘅心情。因为亚叔狗 Q 老爱嘅经历蛮相同的。什么？对，其实它里面讲到说行李，行李跟就是你背的越多，但其实你在这个平快车上面，你未必是开心的。负担越重，对对对，负担越重，包袱越多，包袱越多，走。老爱穷用安样？老爱现在老爱亚哈穷用，因为亚哈爱係 freelancer 嘛。哦，走，所以鼓手我就现在就是放掉了很多。你要解释一下，自由接案者。哦，自由接案者 ，freelancer，自由的。free 我知道，自由。lancer 不是汽车吗？那是 lancers。啊 ，freelancer 啊，freelancer 一样。哦，鼓手嘅工作当中就有7家嘅限制权，你自己有选择权去选择你喜欢的工作。错，黑毛。那这样就很好啊。可是责任也更重啊！你以后太几个上会请啊，黑毛。错啦，就是尽量努力，然后还是要，我现在还在大学兼课啦。哦，真的哦。对，至少还有一个稳定的微博。你真的很厉害，你很斜杠哎，你什么都做哎。你在大学兼课当讲师哦，你课堂一定爆满的吧？对啊，我一定会去修你的课。快来上流行舞蹈，那么帅，一定很多那种女学生去上。当然了，拜托，我站他那么近我都晕了。再近一点。慢有，这样的你也要不是？怎么样？我怎么样？我有我的市场。你很会利用时间下 Q 哎。好啦，他们平时欣賞。對，易恒。係浩源你好。先生好。其實董中英嘅嗓，有冇嘅嗓係很適合這種比較歡樂、外放一點的歌曲，因為你的音色在唱這種歌的時候會把這個歌曲襯托得更亮眼一點，這樣。對，所以我其實都很喜歡你選擇的歌曲，這樣。對，你知道你自己的聲音的優勢，所以我覺得很厲害，這樣。然後今天前面主歌的地方，因為它有那個8度的轉音，從低音到高音，那個轉音很漂亮，而且它相對來說比較穩定，所以我覺得其實在聽前面的時候有蠻驚豔的，對，就很適合你。所以鼓手愛敢唔講你以後要選歌，甚至是你要自己寫歌的時候，你可以去選擇你剛剛唱的那段音域，轉音的地方很漂亮，這樣，對對對。但是這個小小的問題呢，就是
上礼拜那个我们的赵琦老师有说到一个抢拍的问题，快歌要慢唱，对你还是会习惯的有点抢拍，就是偷跑的感觉，对对对，所以在中后段的时候就会感觉好像有点前面很稳，但后面有点一定要跌倒，快乱掉脚步的那种感觉，我觉得是今天演出比较小可惜的地方。然后还有一个建议就是，因为我知道你平常会跳舞嘛，会跳舞，可是你的肢体应该会比大家好一点点。我觉得在这种比较有节奏感的歌曲里面，你应该可以再放开一点点的台风，因为我感觉你今天放很开了，不是，他的动作是要 keep 住他的音准的感觉，对，所以我看的时候，我不会觉得说他是在跟着节奏那种律动的感觉，他是在我要这样 keep 住，所以我的肢体要去 push 我的声音，对对对，我觉得有点可惜，对对对，你可以多放开你的肢体。唱跳歌手的意思就对了。不，他变成他在记忆，他等一下要怎么动作。唔係，給他用給他通奏，去控制給他音樂，他想要讓他的音域，對他想讓他高音的時候在這，低音的時候在這，對，好，我現在把它內化，就把它變成一套動作也好，就是對我覺得你可以想一些，例如說小的肢體，讓你可以去幫助維持你的音準，對，例如說像我的話，我維持音準的一個小動作是，我會有一點點肩膀會有點動。可是那個動不會讓別人覺得說我是為了要去維持我音準而做的，會感覺這是他的肢體的一個律動這樣子，對，所以我覺得你可以想一下，你平常做什麼動作是最擅長、最穩定的。他給你幾個通奏，對，加油加油！好，謝謝。東東老師，麥克風拿起來又放下去。那香港講完都會差不多。唔怕，你講啊。我講一個總結啦，哈，就是既然唔會跳舞，也唔會唱歌唱以後嘅啊，應該同樣兩個東西變我強下，不應該係講，你唱同人嘅肢體動作會分開，你講嘅 body language，因為跳舞應該會當強下當錯啊，其實用冇咯，可見唔似㗎。你嘅心地位係同唱歌同跳舞係分開兩件冇共樣嘅事情，但是你可以結合到共下嘅時節，你嘅表演冇行間冇共樣，因為當次演，你行嘅都是跳嘅，當鄉俗藝術歌嚟唱嘅自家唱藝術歌嘅時節，小動作任何的小動作都是當合理嘅，都成立，也忙嘅都按你長度，如果於是。你會跳舞啊？因為我唱歌同跳冇共下咯，而且跳舞節拍不同重要，又還沒冇共下，就有些違和感啊！這個違和感對你來講應該唔會發生嘅。故所我想，一唯一嘅方法就講，可能要多練習，因為嗰位係可能較不熟悉嘅部分，但是嗰位同人家嘅肢體語言 body language 不用共下時間，嘅完全都 another story。完全一個另外一個故事，人家表演做某種樣嘅。好，有什麼欣賞？今天真的點出盲場了。係啊，真的，就是每次突破盲場，就學個奇怪，才一些，真的。今天真的兩位老師，鼓手坦白會練習的時間就強下練就好，唱歌跳舞一起來。對，不給關係啊，用。 OK，好，走的，來看一下分數了哈，看一下羅浩演嘅分數。等他又坐在他腿，好，一拼高下，好，先回座休息，好，好來，沙好了，沙來，你嘅避免家裡煙風帶來平時欣賞嘅歌嘅，哦，有時有嘢，哦。天堂，夜工作谁全部按撒网，有幾隻調位係數米有了，見來見到嘅大家歡喜嘅笑聲，錯本嘅強用，根本與沒強用，有時有日愛記得笑面快樂。
Aku rindu kamu, kamu halamanku. Aku akan di sini menunggumu. Aku cinta kamu, kamu halamanku selamanya. Di sini menunggumu.大家，哎呦，会紧张嘛？你是知道根本夜黄雨涵老师有来唔会啦所以你就特别演先演冲嘅头前冲两条歌，错噶，我头前就屯给义军讲，我做的朋友是你的专辑曲序念出来。哦，真的哦，真嘅，我靠来嘛。好，按戏烦的哦。真是啦，因为开始我出是遗憾，太无聊了。你看，因为真是开始出是遗憾。你可以背出我的吗？等下啦。因为跟住去比賽，就第一排去比嘅記得過啦，係2019年嘅客家流行音樂大賽。跟住在培訓嘅時候，記得我杯就係雨涵功德，還有志嘉。功德。上年啦，記得3年坐喺我杯，我就我培訓完，然後那時候我就跟他們一起聊天，然後跟住我就談到幾個有實用嘅，後來我就想講哦，有冇客家歌，有冇安好聽？係對於幾時嘅開始，我想更加的去。開始聽客家流行樂，開始認真的創作。哦，那所以算是雨涵老師這個開啟你這個客家音樂之路。沒有錯，所以來說可以背出那有時有熱曲序。來，很想秀。你背給雨涵老師聽，看他對不對？哎，雨涵老師，他要背你的歌序，他要背你的歌序啊！來，第一首。本次噶，有時用嘅天光 ，Life is， 愛的該神發，飄上聲音，在尋找的路上我迷失了。我們的生活，哇，好厲害！真的，天哪，我自己都不知道哎。等一下，這種尬笑是怎麼樣？我回去再補背一下。感通哇，感通哈。第一幾位背出歌序哎，你一條歌就全部背唱。也蠻無聊的，為什麼背歌序？對啊，就是因為真的是開端，所以真的是。你會不會把雨涵老師的照片都貼在你的床上面？是沒有那麼誇張啦。哦，奉為經典樣用嘅，係一種漢語嘅沖片。天啊，我也是到今天才知道，廖他張碟。真的哦。我平常沒有少在對你表示我對你的愛吧？有，但是哇，他是用 cover，現在是要趁節目公開是不是？黑啦，就係嗰種直接表白啊！哎呦，黑啦那個意思啊。你總係面縫，臉紅哎。講到有點緊張，不是真實就會談一樣嘅歌，佢是認真來下客家歌團談客家歌。真的啦，以後呢新上推第八度嘅。清厲害嘅聲音，很被注意的新聲音。雨涵老師對，本意很公平，對。其實我有驚到誒，因為我第一擺看到佢嘅時間就係2019嘅比賽嘛，嗰當時佢係彈唱，然後很青澀，一個16歲的一個小細仔的，記得鬼來，小鮮肉，他一個驚到就哦哇，怎麼突然殺出一個16歲的小朋友，然後我就嚇到，而且重點是他的台風，因為那時候是。有拿木吉他的樣子，所以他感覺就是很有自信這樣。可是他今天根本給自己就是展現他的肢體，我也是第一次看到他這麼快樂的在舞台上唱着我的歌。對，我其實有嚇到，因為一直以來剛剛他有說他也有唱過我其他 cover 的歌曲，這樣。對，我感覺根本嘅兩首歌曲係我彈過最唱過。cover 過，我覺得是最輕鬆自在的一次，對。但是我覺得，因為畢竟還是要給一點小建議，就是這首歌它的那個副歌，因為它的音高一下衝上去，所以假音的部分可能要稍微 keep 住一下。對對對，所以這時候就跟吸氣換氣的用力方式有關係。感冒啦。對，就覺得小可惜，小可惜。對，感冒。但我感覺今天他已經是一個秀了，對，已經係一場表演了，所以我今天就是對很享受在他的演出當中。至少他的動作跟他歌聲是配合的。有 on beat 是不是？你在指桑罵槐沒關係。他今天有一個走路的姿勢就非常 match 這首歌的節拍，對對對。我覺得讓我想到於天。為什麼跟於天？他唱歌都會抬頭。對，所以對動感唱而中意嘅歌，衝嘅歌。
继续支持。谢谢，这样子，好呀，我来看文书了哈，对吧？但是有奖来请过分，来身体跟歌曲不协调的来，差一些的啦，差一点点，分数没按过，来，看下来看下李彦峰的分数。我心目中我最漂亮，你最漂亮，最漂亮，我也长得不最帅，对不对？你最帅，不帅啊？但是我属于你不是说你像韦礼安？是他们说我像韦礼安。哦，这你还见到更凶哎，见了就那么喊他凶。真的哈，真的是记者先生。我都可以看韦礼安30年后了。人本钱要有个本钱啦，这样会有枪啦，有枪啊！哎呐，你韦礼安的嘛啥？唔爱别，对吧？看你几位 N 呢？来，看下来看下李彦峰的分数。哎呦！2.5分，2.5分呐！哎呦，你如果身体协调一点，你那个0.5分也是会有，不止0.5，好不好？嘿，好啦，用就恭喜彦峰，多谢，延续六冠，哇，继续加油哦！也到传统组的爆米争霸赛。错，来避免在避免吸管一片给哦，你小心。哎呀，因为挑战体育馆呢。体育馆哦，希望不要一个魔咒哈。什么魔咒？因为好像每到5关好像就很危险的。冇啦，唔會啦，你傳統組嘅槍械唔會啦。嘅法連之光唔會啦。冇錯。哦，咁樣今日有新來嘅朋友啦嚇，挑戰，談期好嘅創下嚟。先來介紹評審先生。好，李秋華先生。昌永慶先生、曾明珠先生、林占一先生，西比先生好。先生介紹的，馬上就進行今日比賽咯。馬上就進行今日比賽咧。TVB 嘅雷次新竹師陳秀妞帶來落山歌。來談下啦嚇。山歌唱来，老连连呐，唱修了。来给人呐，
小鸟之后，哎呦，第拜主持人哈，第拜哈，演出第拜面，巧。因为我看到呀，当初的比赛。相比到剧动海选嘅遊戲啊，海選遊戲啦，嗰類天師台係第拜，第拜，當時來。喺萬介紹來。啊，我要聽嘅魏老師學嗬，當到嘅學生嘅啊，同學啊，個鼓勵我啦，我唔敢來啊，今日見鼓勵我講。去啦，唔怕啦，所以見到啲大裏頭啊，發展一個客家文化，冇空開不下咧。我以前是上班哈，這個做生意就冇很好窗口嘅。之前做乜生意？係做賣麵啦，賣麵都是楊子請來的。哎呦，真的！天哪，等他天發嘅注釋留一下，梗係冇問題。自己買錢用。客家你食下麵。傳統嘅麵食啊用。哎呦，買半年哦。係哦，半年哦，自家弄嘅哦。係哦，幾捱好食。哇，幾捱好食。我被切個清河。清河嘅。台灣這個小吃文化。尤其係客家新竹人知道了。哎呦，好。哪有這做誒？哎，有冇講？做個簡單的東西咩？哎呦，係啦，你兩個是咁子做一些。哎，我知道做生理嘅人上過一片量，係冇？對的，就咁太防有氧啊！講話都冇量嚟，係咩人太上係冇？頭班咩做生理嘅啊？所以然後來，阿媽，小馬，通用係啊，超人關嚟嘅。係啊，哦。練上癮嘛？練上癮啦！就像上禮拜有啲參賽朋友佢講嘅，要留下完美的身影，對不對？對。然後這禮拜2禮拜就冇吹，要留一拜。看一拜做個某一天啦，吼，還有 TV 啦，吼，嘿。好來，重述嚟，唐先生講。請秋霞先生。小玉子第一拜來啦，哈，你顏值非常好。講老實話，你顏值懂了。第一拜創樂山歌。哦，係啊，第一拜哈，像上禮拜有個你嘅先生啊，今日講，今日的挑戰，叫好多人的挑戰了，你樂山歌啊，不容易。OK，當然咬字方面是比較較困難的，但是你客家人當然你講咬字，你更加會注重啊。所以今日歸屬嚟講，你歌詞哈，你雖然係落為歌詞啦，啊，咬字方面你冇問題啦，啊，你就是來記嘅。來結嘢嗱，莫來結，你還是帶下來，這就係口學來結嘢。啊，謝謝。雕塑，因為你上音啦嘛，你做啲發揮你自家本身的本領嘛。好，謝謝。係希望下回有機會繼續加油。好，謝謝，謝謝老師，謝謝老師。哦，馬上看本書啊！你做嘢啊，做咩嚟啊？銀行等你。好啦，今日來看陳小玉嘅本書。就是一份，古代來哦，好，謝謝老師，謝謝。先坐凳哈，也可以哈，好，來沙下來，沙來係朋友叫帶來三個字，唐哥啦。
牛表记，两位主持人你好。哎呀，好，真的哈，看到人这小头小面都欢喜。哎呀，他怎么没按你讲呢？真的，係啊，係啊。有研究會按用啊，有引言嘛。有引言。羡慕，謝謝兩位主持人。係啊，這商人沒講，但是有引言。慢言不講，那有講啊，沒了意思哦。沒了意思。莫亂講哦。不過我心目中我最漂亮。你最漂亮，最漂亮。我也長得不帥。最帥，對不對？你最帥，對不對？我不帥。不帥啊！但是我屬於。你不是說你像韋禮安？是他們說我像韋禮安。哦，哎，你還見到更兇哎，見了條那麼喊他兇。哦，真的哈。真的。是記者先生。我都可以看韋禮安30年後了。為什麼我會人家會說我像韋禮安，你知道嗎？因為剛好我出片的時候，個唱片封面啊，就是剛好那個側面修很大，側面很有修了，有點窮，剛好有他的出的專輯跟我的專輯也封面也很像，心胸窮啊，對，所以他的歌迷就去跟他反映，說哎，你專輯你要分清楚哦，但是什麼不要買成羅時豐哦，就這樣就吵起來了，就說我跟韋禮安很像哦，真的哦，冇啦，你本身也有本錢啦，你本錢要有個本錢啦，這樣會有槍啦，真的哦，唔啲韋禮安你罵啥？唔啲，你看佢叫咩 N 呢？唔啲罵啥？唔啲罵人啫，係啊，就按用咗定一下，查一下 Google 一下韋禮安，我很認識那種。我只有你要講韋禮安，他就是羅時豐大哥代替就好啦。哎呦，哎呀，你盜版羅時豐的意思，我代替不了他，人家現在很紅呢。哎呀，好一首歌如果可以哦，現在已經點破上億了，那我太厲害了。你給他心目中，在我們心目中，羅哥比較紅。從水嚟搶人嚟嘅參告眾，嚟公平一下。羨慕先生。今日玉橋小子嗬。創也三個字，我講唔啲，唔似個創有乜嘅感覺喎。冇咧，我就按起聽聽聽聽。創見創當好勢，你要嘅榮華富貴嘅就創富貴嘅就富嘅時節，你就搶辦。榮華富了貴呀！故所以都未向大家立唔到。冇人唔火到，因為唔搶着辦，吼。也就今日卡斯開嘅所在，其他部分差唔多就上來綿綿的啦，吼。但是喺咪要注意啊哈，三個字可比講，第一沉潛嘅潛，透明嘅時間唔多拉過，哦，有些咧冇話到講。各位來去吃魚受神仙嘅隻吃是也冇乜嘅拉過，哦，主要兩隻部分要注意的喂。但是今日最麻煩嘅就嘅搶辦，哦，搶辦也就心態嘅問題，喺擺衝嘅時間，要生意冇。自家衝到當粉絲嘅時間，冇嘢鼓勵都要辦了啦。哦，加油！哦，先生，用啊，好嘅注意一下嘛。咁嘅碟班、網詞嘅是青苔嘅機會，嚇，所以啊分數可能有 Q 到，來看一下佢嘅分數。朋友給嘅分數係，還有，八九，怎麼紅是來？你講髒話，你罵。奶奶有那講八九。哎呦，哦，都看唔到人嘅小頭小面啊。唔怕，冇5天啦，冇。唔怕，嗰再來啦，好冇？好，係冇1天啊，後尾係要。哦，後尾係要。後尾咁樣，分數我大多呢。專業休息。先休息一下。羨慕先生，羨慕先生，謝謝謝謝，羨慕你嘅字。好嘞，殺下來。殺來係陳彥梅帶來評判。來，睇下啦。
嗓音又按讲啊，后堂嘛，后堂，真的后堂。谢谢。哎，你用啥吃到去后对，堂？一开口啊，从用来点我对看一下角度，系啊，啊不然你看手机。难讲出来啊！哎，被我试过冲得好啊，你怎么注意的？对啊，谢谢。系啊，一开口，个就是一鸣惊人，有一下都吓到你，就马上吸引人家的眼光。哎，你每次不管做嘛都很认真。哎，做嘛东西？哎，佢之前在天赐工厂上班嘛，后来去家开嘅。剑条南模的味道上前，遇到同啲小朋友啊，剑条南模去家嘅聲音嘅劍條南模，去學師改行都錯嘅。哎，去家開店我就裝學一技之長啊，他做的古色我又做的穿錢穿手飛，哇！就味道見聲音嘅條南模，錢多事少離家近，也係新奇啦，哦，有興趣啊，對，哦，佢一度寫上開始以後。他30人死，30人開幾多年？1、2、3、4算唔出啦。真的哦。也係有啲做啦。有，他咁做。就是算傳統理髮店啊，那個。我做家庭式的啦。家庭式。哦。卡不卡？你會都開啊？有美容啊，對你 set 到啊，你係啊，有冇？就男士理髮。哦，是男士誒，女士沒有。哦。女士老人家也有啦。也有。老人家佢會。從細嚟用鐵墩墩啊！啊，佢等你係啲傳統嘅嗰種啊，你啊。沒有，我嘅有啊，電通嘅哦。係電通嘅，電通嘅。哦，做幫下嘢嘛。係啊，做傳統嘅嗰種誒燈嘅嘛。係。哦，那很有味道。有機會做得去整理一下。可唔可以看會變成怎樣？我還真的去過一次。很帥哦。對啊。我可以剪很帥哦。也不知道誰帶我去，然後我就跟着就傻傻的就去，然後就坐着，然後就開始就幫我弄很多，然後就叫我躺着，然後他就用那種很小的那種細的那種電棒。電棒。啊，做房地的啊，這同係天頭啦麼？天，佢哋一幾件寫在剪啊，剪好以後係放喺度。啊，你放喺度唔就按你記咧？阿彌陀佛。釋迦牟尼佛哈。真的哦。一洗了，我係天空係唔敢行出去啊。跳上嘅時間嘛。佢用時係冇關係帶摸嘅，你知道？我係出去係用 M 燈嚟出去啊。真的哦。沿路有人給你布施嘛？拿錢不會來哦。要很神奇哦。所以有同人電棒他。摩天啊，去剪條梯。我踢條南天修容嗰種啊，男士修容。有。哦，好，祝你生意興隆。謝謝啦，謝謝。各位唱得很好，還是蠻厲害的。唱民族欣賞。好嚟。哦，念為字哈。係。聲音哈，每音係咧受口會辣辣的哈。身體要補充啊，因為要比賽嘛哈。人嘅模式，哈，韓國模式唱出嘅咧辣嘅人哈。破嘅東西咩模式？對你嘅聲音讓向動態。你講較好嘅身體，你就冇法度輸到你來考啦，係咁樣嗬。所以我包容好來嚇。今日做潤做到千獎，係我千喜歡那個我老師的唱腔。謝謝。啊，清音真好呢。係啊，動音真甜啊。因為每年客家行係自家做10萬點。300年嘅國中生啊，下課都個歌哈，佢都同我比啊。哎呀，一份嘅努力啦。拜託，唔好再唱嘅啦。拜託唔好用壓雜啊！拜託唔好用力啦。一份嘅努力，一份嘅書生，係不成文的定力啦。所以他呢要靠努力，要繼續嘅來達標，好冇？好，加油！謝謝。樣子說哈，這婆婆係問題，都唔好食飯的啦，辣的啦，大家都唔好食啦，多啦，但是鹽啦、檳榔啦，我冇食啦。佢食到誒，我唔敢食啦。最後啦，上鹽不夠，我屁到我就三後啦，你都有食啦。我來，看一下嘅分數。哦，看一下陳嫣模嘅分數。謝謝老師。哇
啊，你来咧，啊你来，你的面长，听狗子，很社会出来，看强颜欢笑。对啊，你还笑得出来啊？哎呦，请高分呢，叶梅姐。哎呦，谢谢谢谢。哇，要分数游戏吗？游戏吗？哦，谢谢。你先坐一下。好，你可以啦。好，好了，杀好了。杀了嘿，煮水饺带来罗山歌。来，行了。在花莲，我有那么真辛苦呢。之前就听下头家迄个阿里山嘅员工旅游啊。哦，你看花莲去阿里山用的去。是东西横贯公路嘛？那么长呀？从你开始。没黑了，没黑了，他勇敢没错。又来了，哎呀，又来了，又来了，又来，是不想来了，是不是？要想要来，是的，这表示你创得好，哎呀，漳州的留下来，谢谢啊，不是又来了，哎，唔系蛮难去，台前都讲创歌按后堂，哎冇有唱创歌诶，好唱歌啊，好唱歌，老粉妹腔咯，好唱歌，好粉妹子，系啊，吉唱啊，去哪位唱，我就是腔啊去比赛。对呀，连会线哦，只要是台中以北，全部都来。没有啦，那很远都冇啊。你讲台中以北啊，苗栗啦、新竹啊、桃园啊、新北市啊，全部有会线的时间，会线的时间，都多全部是。啊，这有几还有个父母子两位，啊，吉唱来啊，落去啦，落去啦，系啊，有海本来上妹啊。按好唱啊，平常敢要去卡拉 OK 唱歌诶？好，同好哦，同好，该朋友哦，我出去了是唱咯，乒乒滚太甲同会堂，哎呦，哦，你好会唱，好会唱啊，哦，真的哦，结果记得我唱啊，去唱啊，卡拉 OK 啊，哦，对对啊，去游览啊，满片太甲人啊抢台茶，哦，真的哦，TPL 堂冲过，人家粉丝就冲了，对啊对啊，还要唱爱情恰恰，对啊，爱情恰恰唱到有第3名过，开东西吗？爱情恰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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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人甲谜底，可惜身边的人。
哎呦，很快。还有拍舞，他还自己 Q 乐队，从头唱，哎，然后谁 Q 就谁来，你会不会太随便了，老师？好了，来，好了，冲色了，就躺平是情商公平啊，高对了，好高对了，哪里啦哈？枪战一情商啊哈。台湾创个了哈，乐山歌哈，可以讲也以难创的啦，就讲也戏啦，各方面配合得到，尤其迄个豉油泡。但是呢，呀，杂茶爱杂哈，我就想到丰富的哈，杂茶，佢都来2杂事的啦。咁咩哈，来4杂事哈，但是哈，真佢自家當土拍嘅嘛，嗰種錄音嘅爽片所樣，有看到。但是啊，到第3季、第4季哦，又順了啊，佢就講真佢自家下啦，或者有啲位歌曲係冇清順啦，啊，呢，可以講處理起來，還要注意了條嚴格嘅嗰啲問題。每一個小節哈，每一個小節咧，創別順的啦，你就做得好，加油！好，謝謝，來，坤本書啦，坤本書了哈，好，歡迎下主持者嘅分數。什麼老師本來機會，你冇打創個檔號來了，會創。這繼續加油啊！係啊，要加油，冇按緊張啦，其他那片創歌都強用誒。就把你那個，對啦，那個唱，盡量，對不對？好嘛，好，好，加油，謝謝，回座休息，謝。好，殺下來，殺落去，V 面咋一天叫帶來3個字，彈我啦。主持人吼，应该厉害，哎呀，好你那片料啊，之前就听爱投家迄个阿里山个员工旅游啊，你看法典去阿里山用的去，东西横贯公路咱知呀，走你没黑啦，他勇敢的说，嘛该什么路段啊？你有吗？这么还要抵？你跟游览茶4下伊，你就茶当红冲。没有法典去走行个。那个高雄嘅片去。高雄有冇？没中部横贯公路，没有。你高雄绕过去，绕到法典，绕到阿里山了。所以我等待法典，我游那么真辛苦呢。坐茶坐青叶了。啊，因为法典本身起家就前后游览的。对啊，法典是真强，哎呀，真的，迄个法典莫上转。莫上会转吼。因为它很悠活，很慢活。哎，冇错。啊，风景又好，空气又好，真的。不过有咩都轻松。阿里山了呀。对啊，家都大家都讲，许多个天意做神，讲
看日出啊！真有名。3、4点人就风就黑个电风去啦，就去看安尼，结果佢人诶，嘿啊，山当风，无带伞诶。啊，伊发脸都较少暖诶，就带学诶无拉盆啊，嘿啊，所以个拜人都。哦，体白啊，跟饭店跟棉被摆等于保证的，对啊，100个记得，对，很白滴嘞，滴个所以唔滴讲个味就算他安人，对。啊，你有看到个云海吗？有啊，东江，有看到日出安尼冒出，有，啊，有值得嘞啦，有值得，真的有看到。我有一次去，对，你没去过，俺唔是去过呢，唔是去过，系啊。我去落雨啊！哦，就冇看到。落雨看唔到，有些水。对，没水。防弹演衣啊，冇看到。可以用时还忙 Google 还忙个天气有没有？现在天气一看可以看2个礼拜嘛。2礼拜左右。对嘛？台湾冇啊？对啊，就落水啦。落水冇看到。啊，100个鱼就好了。好来，冲台了。冲台来唱，秋夏欣赏。天桥经过按多关咯，挑战啊，实在不容易啦，哈。我想你多少有压力啦，因为早都强势。哦，但是你做唔得像安尼个退赛玉林郎，哦，要救治，叫你大嫂，唱破，唱歌还能讲咯，记得得破嘅哈，潤腳，除了上潤以外，破嘅還咧猜，好破嘅就像安尼嘛，安尼見木嘅，見燉嘅嘛，見燉嘅喺冇猜木就放起來，也非常重要，哦，記得哈，啊所以安尼咧天橋哈，安尼個客家人啊，經過嗰個500種年啊，客家人嚟個500個前世多了不一點，個山歌當然歌多多少少會改變。啊，不外乎是你上橋嘛，注意哈。所以我家要談咯，你話你聽一記啦哈。嗰次配屬，你配飾一咪的音哈，個人，你做對帶家人帶過去，冇硬餅。哦，唱歌家人帶得後面清學堂咧哈。還有聽一個什麼講咧，有多少辣音？哦，可能做人家講嘅哈，因為緊張哈，幸福相傳沒多少哈。所以那個後面什麼講咯哈，你講。唱歌係用乜啊？用詩嚟做韻，哦，唔係講韻嚟咬詩，即係咬詩非常重要。咁你有機會10歲之外都要注意佢咬詩都要當標準，啊，你要非常標準。你係講表示你哋舞台本大家有進步嘅空間嚇。啊，希望下回兩個家講記者嚇，小貼點你個過程下回會更加好，加油！好，先生，哎呦，天橋字，見到有一些阿嬸哦，對，啊，大伯來就阿嬸，好啦，你下先唱你嘅千個款，因為知聽下來都舞台度，我哋聽本書咯。好嘞，哦，我外插一下。啊，外插嗎？啊，插誰是不是？插誰？哎，冇啦，大家看就對。來，睇下本書啦。好，今日看天橋嘅本書。半夜是5年啊，夜公夜。1806年哈，就賴清元先生用啥對唱比賽哈，得到冠軍。我家個有一個規則講，要穩住，哈，冇原班人馬。我就同我朋友講，我哋尋日客家城嚟好冇？我朋友講，冇，佢好容易哦，佢講話唔爭，我是盲啱。來，睇下本書啦。好，今日看天橋嘅本書。哦，平分哦。哦，平分哦。平分。用天橋字喊做得錯。但是卡關冇，冇連續Q 用吸管按用，嘿，哈，啊先本錯按用，哈，好冇？還禮拜加油，你有冇記咩黑哦？沒有，哦，離這個位置越來越近，有，加油一下。哎呀，他上次就已經說好羨慕哦，對呀，好可惜哦，對呀，哦，想做呢，真的哦，那下禮拜繼續努力哈。做哪裡？好啦，先唱你個天橋字哈，等上你的 V 面咋 V？用迄連續吸管的 V 面哈。聲音哦。
三哥尹岳飞。哎呦，不得了啊！你尹岳飞有唱到天传一啦，对冲组的得奖来宾啊。哎呀，两个来宾还全部系从眼里嘅脑眼道里头出去嘅优秀嘅线索啊。所以迄俺也厉害，也系天传一厉害。当然係都挺厲害啦，厲害嘅人都奈都厲害係嘛？對啦，反正啲那叫做大放光彩。冇錯。所以按有唱哈，有唱先有唱鐵柱。鐵柱係有聲族嘅，係。吳義珍還有黃顯華帶來宋建才。我嚟彈下啦。为世嘅萬有，一送嘅錢財，妹妹來跳上塔啦，我哋嚟鼓。喂
初皆有情歌呐。银发哥，哎呦，有声族就冲到安阳款。有声啊哈！哎呀，哦，有声呢。啊，你用比迄影比啲人的节目来比算音色嘞，系嘛？嘿，好，系啊，用结演的哈。我望来声音设计的啦，你都天师档。哦，所以以前来比赛。以前来比赛，佢前嘅唔知踢技师无，个动作啊，啷一大类动作，或者第一张演。又會唱流行歌，又會唱傳統歌，有一陣用我硬腔咯。後擺有機會嚟學咩錢學？哦，有隻四毛年啊，有隻年啊，有隻40字嘅，40字嘅，按講嘅40字嘅，冇，一見鍾情啊！硬腔吼，流行歌佢主要唱到好，啊傳統也唱到好，就會變鬼變怪。所以就想變哦，唔敢去變鬼變怪。有比賽嘅特色。有冇用嘅操演？也就悶咧啊！我印象最深刻的是個很多幾個學生造型咧。哦，真的哦，還有自服妹嘅操演啊！哦，笑好曬。我老到喺羅哥戲份嗰種啊，學生妹，日本片嗰種學生妹造型，有嗰種感覺係。哦，所以因為佢唱嘅部分也唱到當好啦，佢希望呢隻造型。當行要揸咗去加分。誒，公司採訪應該會加分咯。哦，要哦，唔該。要啦，要。佢用是比到成績當好啊。係嗬。唔該，用是比到樣板嘅成績。桂冠軍。桂冠軍。係啊。年度咧。年度第3名。第3名。係。哦，流行嘅嘛，有傳統。傳統嘅。傳統啊，流行嘅。流行嘅就1位6強。哦，6強。6強啊你嚇。哦。做冇嘅。冇種，要不就專心來比傳統嘅。哦，係安陽嘅關係。所以顯化哥也厲害嚇。厲害啊，情到意志。一跳哈，情到厲害嚟合作。我係要，我係來比賽嘛，我就慢慢來，我就22歸來。喲。嗱，佢一陣嘢，我要咩一陣嘢，一陣4啊字，好耐啊！哎呦，也不如廿邊小字會講法喎，一陣小字。金錢黨好啦，係啊，金錢黨。隨便就講出食材法嚟。一陣言咩言？唔係，一陣言係黨好，黨好嘅言。黨好配合嘅言係冇？啊，你話班人用合作起來咁要蠻神奇嘅事情，也係講會嚴格。係啊，我唔係哦，計跟要拜。顯化歌啊，都捱到兩三腔下去練習噶。其實睇下就唔知一樣，我要齊齊踏踏步，呀左邊又唔錯，右邊又唔錯。我知道啊，佢邊行嘅智障唔知道嘅。係啊，動作冇經驗啦，都係簡單咯，動作挺難。我真係哦，又唱又跳挺困難。所以你就踏到佢，你就填呀。唔會拿掉嘅啲呢？掉嘅啊！我按樣練習起來，你看佢每表現都得獎嘅嘛，咪幾真好啊！一號係啊，唱出嚟，按照聽欣賞嚟可以乜嘅建議啊？係啊，唱唱下欣賞。嚟。顯化咯，以前我睇人講作動咧，專門強數嘅地動，你叫我得到我第3名啊！有聲，冇按簡單啊，因為作動比賽係強數啊。哦，你去啲評審國家擺，真係扎是當強呵。今日看顯化佢嘅笑面前哦，佢去到那邊看到人是笑面，尤其今日看到以前嘅祖國面行得祖國面哈，記得阿鳳空浪啦，看到蔣姐啊，同你按個笑面啊。哦，當太靚，好當當啊！其實以前哈，佢咩講老實話，千定嘅笑。哦，中意講多才多藝啊！佢不但會唱歌，佢其他乜嘅皮包乜嘅佢都會做，所以見講喺舞台上，佢嘅操演非常嘅重要。啊，像今日嘅上嚟表演啊，非常注重人哋服裝方面。其實服裝方面，你也本身也有分數啦。啊，所以唔好像以前人講我裝下點樣，副腳抹拉起來，個手巾咧扒拉起來是唱歌，你一人當主唱，你客家人咪清腔啊！啊，你講嘅送金材料，所以你屬於你客家小貼
宋金才接上去比赛堂内都过的。但是有你的落啥演出以后，唔过也是感觉个气啊，可能有能叫他大一点的创意的较软，或较好听，哦，唔是帮人过啦哈。啊，你舞台通常有那是我气啊，感觉出嚟讲气，还有咬师方面可能以前也冇做错，有几只师，因为记嘢你要搞三国的嘛，哈，安尼老师老尽量不要咬脏了。爱世界环游，同当然爱世界环游，你10万个东西，有没有石头？爱世界环，你还要不要的意思？爱世界环游诗啊，一送给金财，金财冇金财。黄金金彩，啊，呢就是哈，啊头双擦冇头双擦，头双擦，啊，所以我就教學生啊，了不當初做嘅牛吃啦哈，啊，所以神夢哈，唱給你一陣，神夢嘅吹呀住，冇神夢都夢睇嚟嘛，神夢嘛，我神夢你嘛，啊，記得哈。其他迄位太不少按樣啦，哈。當然你歌詞啦，你哋普通嘅唱嘅傳統都是有木腔啦，但是你哋冇扣分，因為以前他做起嘅演唱，你講高中啊、真仙基先生給佢攞錢俾佢攞歌詞，你有出木腔啦，你哋是冇像雙飛你嚟評審嘅時候有時裝台。啊，個歌詞冇強咯，啊，開始你冇去評分。但是呢，咬師方面，我從頭到沉水沙講記得，咬師萬一。哦，記得冇跌板，所以你兩啥記唔記得記實事誒？其他同學加油！哦，是唔該，先生。今日也冇評分啦，今日是特別有請到人家主動的有聲站。哦，前3名的朋友來到呢節目表演俾大家看，就厲害啊！厲害，主動呢，挺創意呢，全世界、全台灣嘅重要嘅比賽，好啦哈，安子姐，什麼兩位，多謝，繼續加油啦哈，繼續再向我比哈，標前3名，OK，安子姐，好，謝謝。好，沙下來，好，沙來第3名咯。林采你還有劉志豪帶來大會頭。來，等我啦。
爱思来命呐。你有看他们爱的火花吗？这个画面，亮傻兄有感情哎。对啊，画面很和谐。对呀。啊，你种音乐下来。不，继续。还要继续吗？继续啊！脚有点软。哎，你不是凤母呢，就要用。对呀，画面懂我。整集就这样吗？整集，哎，你就拉着。你亮傻的部分就要用就好了。哎。好，再一次。对吗？哎呦。感情就要用皮用的嘛，系冇？就在一起的啦。系啊，好吧，在一起。志豪，志豪已经成年了吗？成年了。还有周代人有18岁，毛长齐了没？那快点头啦，摸一个有啦，很齐，修得很好。哎呦，2位硕士1級的时间呢，应该从西啊，从西哦，按西啦，指腹为婚哦，按西。不是师出谢国旗老师的吗？对啊，谢国旗。一个欣赏的学生诶，用啥金钱魔术师吗？冇，你迄。迄就迄当诺贝比赛啦。哦，迄三个比赛硕士呀。哦，唔係啲謝志國老師嘅強愛好嘅時間就是碩士啊。冇呢，因為只好佢帶種啦。人家就冇強版啦。冇強版哦。所以那即係後來比強啊。嘅學生係踢到你啦。真的桃李滿天下，同厲害。所以即係後來嘅比賽時間當碩士才。係。哦。佢一般用我想講，我強下起來去。安尼做比賽，係啊！我愛去甲嗰時嘅彩禮佢有比嘅年度嘅比賽，佢拿到第1名。嗰時嘅你差唔多3年前。3年前。3年前。我應該係講4、5年前。4、5年前。你去有準備咧？對，只好有上前來去比田傳義嘅對衝。後來係因為愛去做樂師。田傳義嘅樂師。做唔得比。對，做唔得比啊。做唔得比，因為就是你要選擇，只能選擇一樣啊。後來就他那時候毛還沒長齊，你就先打鼓就對了。沒有啦，就香港成本只好去比賽啦。我就去打鼓，後來後來係因為有準備哦，香港去比賽，結果就疫情咧。然後又停了2、3年的時間。那真磨合很久呢。係啊，因咩後才有疫情，人家就將有很較多的時間做在練對唱。有咩稱號啊？3年的時間練習，練第3名，老三。T100去比的時間吧，應該係T100比。人家就今年係T100，今年T100就第3名咧，對衝組嘅。明年繼續加油，好唔好？繼續拼愛。係啊，等下就路人甲拼提起。沒有啦，路人甲加油啦。開始講嘅實力啊，差唔多啦。好，因為香港人家就較後上係冇出來衝，嘅就是我們想說。研究下假文化嘅嘛。用就唔可以講。其他組全部有聲音呢，對衝就冇。不說嗰時，我們的出發點是這樣。不說你也想得很全面呢。對啊。因為亞年紀嘅聲音懂少，我也不小了，所以我請到一隻老愛卡搭配。要靠子豪。聲音卡懂，真音懂少。你也不小，你今年貴庚？我比子豪大啊。對啊。大幾歲？不要講啦。幾歲？今年幾張幾多歲？我諗講，今年其實比先生講，我高中。差唔多，可以越來越窮啊！越來，也好批發啦。沒有。然後我後來騙他說我高中剛畢業，他說真的，然後他就走了，他相信。他就想說，這還要騙我？沒有啦。不，你從細看到他人變佢高中。你看起來好上啦，哎呀，前面阿公級的啦，阿公級的啦，唔過看起來冇像阿公的啦，在異性上。真的冇像嚟。像泰國啦，係啦，係啊，阿公級的啊，是睇講好上很好。看到咧兩位嗬，調下阿用嘅咩嘅嘅嗬結合啊，人哋講雕都啱好雕得啊，本誒呢度好上人啊嗬，呢度話看到伊講做得唱咧阿用，人哋唱都啱好嘅，呢度人啊，只係講嘅呢度年紀嘅人嗬，當目測。
哎呦，嫉妒啊！嘿啦，同目测哈，所以你都讲诶5年前刚肯定自豪哈，韩国彩礼啊都从佢细放起来，开始年代创作出根本一样。咬丝口型非常脏，而且量杂都达到一样的哈，是才挺难的。今日最近我也看到了，希望也非常的好，希望继续保持下去。好，什么欣赏？好，谢谢两位，佩服你们哈，佩服来。按后上拿到第3名，嘿妹真的。按第100比赛。沙雷第2名，罗别珍还有陈建基带来，盼望青年来团圆。是新年，杨柳大势叠春联。千家万户同欢乐，盼望青年来团圆呐！嘿呀罗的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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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嘿呀罗的嘿。是老杜，思念青年情健长啊！嘿呀罗的嘿，嘿呀罗的嘿哟，嘿呀罗的嘿哟，嘿呀罗的嘿，嘿呀罗的嘿，嘿呀罗的情健长。百年生。那夜公演，家家送夜台门前。抬头望眼，心嘛心有感，只恨夜夜不言呐。嘿呀罗的嘿，嘿呀罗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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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嘿。你看，比你们年轻人还活泼，真的呢，多懂事，还会饮酒耶。心态啊，休上哦，因為按歡喜嚇，比到天一名呢，冇邊到天一名按歡喜嘛。盲年啊，還有 TV 啊，還有進步的 TV。老二哲學。
当年就有机会。哦，而且是大老二哦，不是那种。对。哎，唔过两位很用办术士的哈。用蛮会结合的。哎，我就迄比赛认识的啦。我两三咩迄街头艺人啊，哎，我个桃园市客家比迄有节目节目其实我来表演，伫个工人的好嗓音嘛，嗓音一定好。没好啊，你我106年吼，老赖青年先生2场对唱比赛吼，得到冠军。我做比停3年，哈，停3年，我家个有一只规则讲，要稳住，哈，莫原班人马，我稳退。佮下吼，诶，我就同我朋友讲，我就请呀客家城内好冇？诶，我朋友讲，莫，佮好老人哦，讲话唔脏，我是盲啱。唔过吼，有个嗓音吼真运动吼。像我样，我是啱啱有呢。真爽哎，真爽哎。不好说。不好说。迄杯吼就要等3年咩，叫等下3年。也期间就是去请朋友对唱，成绩冇嘛个好啦。今年吼就对唱个偏传一个赛制吼，有跟有解禁，我被解放了，解放了哈。第七个大天花板来，衣服脱掉，快点来。不是这种解放，不是那个。第七个来大天花板前面，第七个自投罗网啦。啊，讲好啊，你用啥跳来合作啊？合唱嘞吼，个唱安用个跳舞，才会练习吧。冇啊，练一边呐，好练一边。出门去给高士练习吧。哦，所以按你练音乐的就会跳啊，你们厉害啊！天才哦，你那好3张日记啊，好1点钟就可以。哎呦，从夜到上高啊！真的是懂 people 技的，对。一开始落去是完全客家话，根本都唔要讲啊。有客家心。创咩可能1-2条的、2-3条的，连个也不都做欣赏的。做欣赏的哦。还有考证照做街头艺人就。厉害，叫做比赛啊，表演，太屌了！讲真的，个比赛歌数会记歌词，以为模样个动作，唔係講好像上台比就比嘅，好之前練習吧，以為。冇錯。好，來，所以上台嚟唱民族欣賞。嚟。係，近期吼，韓國我哋安講嘅比陣，吼，近期嘅上較強，哦，嘅上人嘛，吼，會比較較強勢啊。強勢，吼比陣是會較吃虧，但是呢，慢慢的要貨比較好了，所以藝術唱本嘅藝術的唔好按強嘅上人，所以慢慢你自己要去理解，你自己適合要唱樣本人嘅上，自己潛到嘅上2-3來協調下，唔做唔得講，我似藝師啦嘅上，藝嘅上較好發揮，什麼是會，憋屈啦。就会憋在那里，对，就憋住了嘛，声音没有办法发挥呀，所以呢，协调很重要，好不好？我们继续加油，好，谢谢，民族先生，唱李先生。因为老小弟去我哋客家村嚟欣賞，我對唱哈，頭先這一上曾老師佢有講過，咩劇各方面都唱唔當好，今年天傳嘢主動上個比賽。我也同佢錯人拼，我係感覺呢，你根本唱落比天傳一樣好，雖然我冇強人曲調尤其係兩曬動作各方面配合都配合。我啲老小子係跳舞嘅專家哈，佢話編舞嘅嚟個嘅。我哋會講呢，是講陳建基先生，佢係學羅人，我係熟識嘅陳先生是，佢對我哋客家山歌歌謠啲地。這一塊啊，佢非常嘅認真，不管係講學習我哋客家語言，又學講我哋學習我哋客家山歌，佢非常認真。我是講希望講喺先為我哋客家人學山歌嘅，你都要向前啊，為向前上嚟學習，按認真來，我哋客家山歌呢度是講有前途，或者可傳承。那回頭咧，我係嚟講一下，睇陣個田二組嘅。林采丽，然後劉志豪個演腔也是對啊。我所啲嘅兩沙為打鼓、為愛獻嘅、為唱、為演，講我希望我哋客家鄉親演腔也是對，能夠踏出來。因為我哋演技老嚟唱嘛，是個咧演腔也是對，能夠為到我哋客家山歌呢一地呢，來繼續努力。是在講我要創新燃燒嘅。
你就机会，希望佢。好，先生，你要上一批要打鱼哦。打鱼忙嘛，真的。哎呀，多謝兩位哦，啊兩位繼續加油，明年變體面，好唔好？哦，你可以見到電話。哦，謝謝。發起我帶出嚟。啦啦隊，真的。照道理來講啊，基本也要有唱到體面嘅前三名，有時候也有唱四組啦，但是因為體面。你嘅林義堅還有吳健雲，已經太過確診啦，冇辦法來，所以唔係下一擺有機會將搖唱起來，加傾起來嚇，天空起來，你今日呢一團表演嚇，到這都要告一段落啦嚇，好唱歌嘅朋友夾嚟報名嚇，夾打電話來0966676666等大家打電話。好，今日非常多謝所有觀眾朋友收看嘅呢，多謝辛苦嘅評審先生，是某新民先生，謝謝。是某人里田春雨對衝組得獎嘅朋友，安子生，是某小飄老師，還有我崔先生，辛苦嘞，下禮拜見嘍。是某天衝嘅董中演，辛苦嘞。下禮拜我唔記得，見到準時收看呢。鬧熱大擂台，鬧熱強下來，再見，拜拜。